你没有跳过啊，你再跳一次给我看。十下哦，弟弟。你这样叫跳绳吗？对。你这样叫跳绳吗？你没有绕过啊。有啊。再跳。跳了没？你这样不叫跳绳呢，你会吗？我不用这的，好不好？跳舞是不是？不是啦，是跳绳。跳隐形的绳子哦。当然不行了，你这个不叫跳绳了，你没有跳绳啊。这个我不太会，我是太短了。小弟。